小伙趁着暑假开着老爸的车，从汕头带着女朋友来广州长隆游玩，没想到刚下高速，车辆就嘎的一声趴了下去，直接开不动。小伙立即打电话咨询了 4S 店，4S 店说空气减震坏了不能修，只能换，而且是4条减震一起换，总价格是102800，这让他当场不知所措。好在想起来之前收藏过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知道我们不但价格不到换新的1/10，而且还能在保证质量的情况下当天就能交车。车主二话没说就把车拖过来了。你们觉得减震都这样了，是换新还是维修好呢？很快维修小哥就把减震修复如新了。你认可我们这样的维修方式吗？欢迎评论区讨论，感谢关注。